大家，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有没有什么浪漫的事情让你其实觉得很烦？例如说，你会不会很讨厌送花？我现在问的是女性观众，当然我不应该这么 gender binary。我常常道歉这件事情，可是我们世界上大部分的人就是女生男生嘛，对不对？所以我是对着女性的同胞们问这句话：你会不会觉得送花很烦？哇，什么一天到晚收花，房间又摆不下，最好是了。所以我觉得送花应该不至于，但这边问的就是 romantic activities 有什么哪一些呢？就是 just not your thing， 就不是你喜欢的东西。蛮有趣的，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来，那第一个呢，我就觉得还蛮多人同意的 ，taking professional pictures for every occasion。所以这件事情，这个女生不喜欢。翻译一下 ，taking professional pictures， 所以拍一些专业的照片，每一个 occasion。Occasion 这个字我实在就是必须讲一下下 ，occasion 什么意思？这个中文会翻译成场合，但是我们再强调一下，这个 occasion 的重点，它的重点绝对不是 location，OK？、Okay? 所以绝不是 location， 而是这是一个特殊的时刻 ，OK？ 而是时刻，例如说你办了一个这个 ，I don't know， 结婚30年的一个这个哦，你决定结婚30年再娶你老婆一次哦，再求婚再办一次婚礼，非常浪漫，对不对？那办在 W Hotel， 然后你就在这个酒酣耳热之际跟大家就哦，今天真是一个非常特别的 occasion。那你觉得是 occasion 跟 location 有关系吗？跟 W Hotel 有关系吗？一点都没有。今天的重点在于这是你30年的结婚周年庆这样子 ，OK？ 所以 occasion 绝对不是 location。我为什么强调就是在说这件事情，就 clarify 它一下下，因为讲同样一个故事，就是我以前有个女学生，她高中的时候，她有一天在她的脸书上 po 了一个穿了一个小礼服，然后在更衣室拍了一张，然后上传，然后我看到了，因为她要加我好友，我就在下面问，哦 ，what's the occasion？ 那她可能想到 occasion 场合 location， 所以她就回答 net， 所以她讲的是她在。Net 这家服饰店里面试他的小礼服，我说这不是我问的、啊，我问的是你穿这个小礼服要穿去什么场合啊？穿去例如说学校的毕业典礼啊，还是这些的 ？So that is occasion， 所以 occasion 是重点在于是什么特别的 moment， 所以而不是 location。所以我问你，你这个 occasion 是什么？不是问你在哪里买衣服，大家听懂哈？所以回来这边，那我这里有一个故事可以讲，我曾经交过一任女朋友。那他有跟我抱怨过他前男友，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很好的行为哈，但是那反正我就讲当故事说一说嘛。然后抱怨前男友什么事情呢？就是说，哈，我每次跟前男友出门都很烦，因为他很喜欢拍照，然后他就很专业的摄影设备那些的，所以每一次出门，比如说经过一个桥，他就要在桥上在那边摆手搔首弄姿摆姿势，然后让他拍个两个小时。然后再从几千张照片挑出一张出来，然后让我换成我的这个档案照这样子。那一开始觉得很棒，我可以拍这么多美美的照片，可是后来就觉得很烦，都不能好好约会。所以这就是 taking professional pictures for every occasion， 大概就这样的概念。OK， 那我觉得这个也说得过分了，就是现在人，尤其女生，谁就已经不会花太多时间了啦，她就算要拍个 selfie， 然后什么干嘛的 ，That's a very, very quick decision and it doesn't take a lot of time. OK, 这是一个很快的决策，很快的行动就可以做完的事情。OK, it takes no time to take a professional picture. Besides, you know, it's the photo apps that do all the touch up for you. 所以总之是 app 来帮你做这些照片上的这个把它弄成 professional 的样子。所以这个叫做 touch up. 所以都是他帮你做的一大堆 touch up. 所以根本你也不用自己把它事后放到 Photoshop 里面去修了，他自己帮你修就好了，就是了。所以 do the all the touch up for you 这样。好，所以这边就说了呀，没错，这个对我来说也是一个 cringe。So I'm not someone who likes posing for pictures. A bit cringe for me. Cringe 我们讲好几次了，就是觉得心里一阵不舒服。Cringe 好，没问题。那下面这个有非常多人回应，就是 cuddling， cuddle。什么是 cuddle？ 我的理解 cuddle 就是。我们又讲男女好了，就男生，然后女生躺在你的臂弯里，还是念臂弯，然后可能
侧面面向着你，然后两个人就耳鬓厮磨躺在那边。那通常男生的手躺一躺就会整个麻掉 go numb， 麻掉是 NUMB， so your arms， your arm， 那没有单数不是复数的，所以 your arm would go numb， OK， after a while， 所以叫 cuddle， OK。 那等一下还会看到一个字叫 spoon， so you can cuddle with people and you can spoon with people。 spoon 不是汤匙吗？没错，那你想象一下 spoon 就是两个人像汤匙一样一前一后的，好，而且前面的那个还叫小汤匙，后面那个叫大汤匙，等一下看到 big spoon 跟 little spoon， 还真的蛮有趣的。所以 cuddling all night， cuddling all night 对他来说不 OK。 So I love a good cuddle before going to bed， but as soon as I'm actually ready to sleep， I'll be returning to my side of the bed。 所以这说得很清楚，所以他喜欢 cuddle 睡前，可是只要他觉得准备可以睡了，他就回到他那一侧去了，这样子 cool。 Alright， 然后呢我们再多看几个字，就是我们刚刚讲 spooning 好了。 Yes， So my girlfriend has often told me that she loved to sleep while spooning， So I'm not going to spend my entire night in only one position with my face full of hair and a numb arm。 Yes， 所以他说的是我就不想花我整晚处于一个位置， So spend my entire night in only one position， 所以一个位置就是刚刚讲的 spoon 的 position， 然后整个脸还全部都是头发，然后手臂还整个麻掉， with my face full of hair and a numb arm， 好，一个麻痹的手臂。好，所以这里可以。然后讲到这个 big spoon， yes， 顺便看一下下。所以他这里说的是，他可以 handle 大概三分钟的 cuddling， 或者是小小的 spooning。 So I can handle maybe 3 minutes of cuddling as a little spoon。 对不起，应该说是他可以花三分钟的时间来 cuddle， 那他要当成这个 little spoon， OK？ And it's agonizing， 这个就是很痛苦的， agonize 就是痛苦， agony 这个字，所以痛苦你不要想说只有 pain 这个字， agony 是他的名词， agonize 是动词。 So I just feel trapped， 他就会觉得他如果是小汤匙的话就整个好像被困住， and immediately teleport to my side of the bed after， 所以他就很快这个，他用了一个很生动的字叫 teleport， teleport 其实是那种瞬间移动，所以瞬间移动到他的那边的床去。 I can be big spoon a bit longer， 所以他当大汤匙的时候可以当久一点点， but it's not as fun， 他就没那么好玩。 Yeah， OK， 好啦，烦死了，真难取悦。然后这边有一个缩写字，它不是字，它只是 abbreviation， 所以那这是什么样的行为呢？ feeding each other， 所以他不享受的 romantic activity 就是互相喂食，说哦这个很好吃，你吃一口啊，我吃一口你的， feeding each other， yeah， OK， so unless I am utterly helpless due to health， get the fuck out， 所以除非他很不健康，你必须喂我啊，那就算了，否则的话呢，所以 unless 就否则啊，除非，那否则怎样？那后面这个 GTFO 是什么？ get the fuck out， 就滚吧这样子，所以这个叫做 get the fuck out， OK。好，再看一些可能你不认识的字。好，这边说的是还是一样，在讲的是 spooning。那他说呢，就是他不舒服，不喜欢嘛，因为他老公呢在 spooning 的时候，那你知道 little spoon 后面的 big spoon， 那所以后面就是你的伴侣的头，对不对？在你的头正后方。那如果他在打呼，甚至流口水，你就糗了嘛，对不对 ？So because he's either snoring loudly in my ear, drooling on me, or both at the same time， 所以他很不喜欢这个。所以 either snoring loudly in my ear， 这个介系词也很有趣。所以先看一下 snore 是打呼，那对着你的耳朵打呼，那用的介系词是 in，OK，、okay? 不是 at， 是 in，OK、okay?。所以这里说的是 snoring loudly in my ear， 用的是没错的。然后一样，然后再接下来说流口水在我身上，你看口水有没有 mouth water 这个字？其实是有的，没问题的。那吐口水那个叫做 spit， 那是另外一个字 spit， OK。 还有就是最专业上的口水这个字叫做 saliva， 那它的动词是 salivate。 你说什么时候会用到流口水的动词 salivate？ 还真有，你记不记得那个心理学实验，就是摇铃铛，狗就流口水，因为你摇铃铛给它吃，摇铃铛给它吃，每天给它这么做，摇铃铛喂食，摇铃铛喂食，到后来摇个铃铛，它就想说要喂食，狗就流口水，都知道我在说什么吧？那个实验的科学家就是 Pavlov， 所以我们就直接讲这个 Pavlov's dog。
就是 Pavlov 他的狗、哦、那他就被制约到听到摇铃就流口水，所以制约叫做 condition， so the dog is conditioned to what？ 他被制约到要干嘛呢？流口水，所以这流口水是动词， so the dog is conditioned to salivate upon hearing the ringing of the bell， OK， 所以 conditioned to salivate 一听到 upon hearing the ringing of the bell， 好，摇那个铃的声音，好，听到了那个摇铃声 upon hearing the ringing of the bell， yeah， OK， 那这里的流口水都不是我们要讲的，就是你刚刚有看到，我已经念给你听过了，叫做 drool， D R O O L， 这种流口水就是你没有意识的睡觉的时候流出来的，所以它不是，它跟 salivate 其实当然也其实是同一件事情，对不对？可是总之我们讲的睡觉时的流口水叫做 drool， 对不起，我必须要 self correct 一下下，不见得一定是睡觉，所以我们有时候说啊，我很想要某个东西。哦，有啊，这是新出的一个钢弹机器人，我是一个收藏家，然后他们新出了一款特别的钢弹，然后全球只有50盒之类的。Oh, I'm drooling all over it。哎，这里可以用 drool， 所以对着一个东西流口水可以用 drool。OK， 也不能用其他任何一个，你不会用 salivate saliva， 你不会用 spit， 你不会用 mouth water， 你会用 drool。所以很想要一个东西 ，you're drooling over it， 也是很 OK 的。所以自己。纠正一下下，不是只有睡觉才会，不行。OK， 好，那 mouth water 这个怎么用啊？有没有什么地方可以用？当然有，像我们讲说，一个东西令人那个垂涎三尺，好像有这个中文吧？好，一个东西看起来很好吃，闻起来很香 ，so it's mouth watering。OK， something is mouth watering， 就是令人这个垂涎三尺，然后令人大流口水，大概是这样的概念。好，可以。那我们再多看一个，我觉得这里很酷的啊。这里下一个他们就有的人不喜欢的 romantic 的 activity 就是求婚。好，所以这边的这个女生写的我觉得非常棒。她不喜欢女生戴订婚戒指这件事情。我有讲过这个，可能台湾的同学对这个不是很够熟，就是在国外的那个婚姻关系里面，你都知道有一种结婚戒指上面有个大大的那个钻石，对不对？那这就讲给你听，那其实是订婚戒指，所以在结婚的那个场合的时候，就给新娘戴上戒指的时候，那是戴订婚戒指，因为有钻石比较棒嘛，对不对？好看嘛，拍照也好看，哦，这么大一颗，对不对？那可是你不会每天戴着那颗订婚戒指跑来跑去，因为它说不定会掉，哇塞，那几万块就不见了，对不对？甚至几十万，有没有几百万也可能，对吧？所以那个订婚戒指，你在这一切都结束之后，你就会把它好好收起来。那有一天你家道中落的时候，说不定可以拿来典当。我记得这真的是这个概念，所以为了要就是储备一些那个家道中落的一些预备金，所以才会送一颗这么贵的钻石这样子。所以你每天戴的，为了证明你有结婚，那个结婚戒指其实那个叫 wedding band， 那它就是一个很不起眼的，好的一个金属环。简单的说，那它的概念就是，即便你弄不见了也没关系，你就再买一个就好了。所以这个 wedding band 是一个，只是一个象征性的东西而已，所以上面是没有钻石的。那订婚戒指刚刚说的有钻石，就只有女生戴，男生不会戴一个订婚戒指上面一个大钻石。所以这个女生不喜欢的原因就在这里。So I'm also not a big fan of how only the woman gets an engagement ring。所以她不是一个 fan of what， 她不是一个什么的这个喜欢的粉丝，就是。只有女生有 engagement ring. Of how only the woman gets an engagement ring. Why? So she has to wear a ring to show that she's taken. 所以她就得必须带着一个这个 ring 来秀出她已经有人要了，被订走了。She is taken. But the man can continue to go around looking single. 但男生呢，他就可以继续走来走去，晃来晃去，看起来是个单身状态。The man can continue to go around looking single.OK, until the two get married, 直到他们两个结婚为止。所以在订婚这段时间，或许短的可能一年半年，长的说不定订婚三年，但总之男生是看不出来，没有任何证据这个男生是快要结婚的。但女生一副就是啊，他有 engagement ring, 那就是。不过还是会觉得没有女生真的每天带着 engagement ring 跑来跑去。再强调一下，上面的 diamond 很怕弄不见啊，但无所谓，再往下看下去。So just gives me the feeling of marking your territory.
所以他就觉得这就是像狗在标记地域 ，OK， 就狗狗在这个电线杆撒个尿，那这就是我的电线杆了。所以你给一个女生戴 engagement ring， 这女生就我的了。同样一个概念，他的意思是 ，so gives me the feeling of marking your territory。mark 就标记 ，territory 就是你的地区，所以标你的地域。那个地域不是那个天堂地狱的地狱哈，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那所以，但这个东西就男生就不用啊。Yet of course the same doesn't apply to the man。所以这同样的概念就没有套用到男生身上，男生不用戴。It just never sat right with me。啊，你看这个重点，这是我标题里的东西。这个东西就让我觉得不爽不舒服。所以这个东西让你不舒服，你当然可以说 It doesn't make me comfortable。那这个就也不是说这中式英文其实很 OK。可是就有一个很道地的说法，就 If something doesn't sit right with you。Or if something doesn't sit well with you， 所以这里的 sit right 或者 sit well 都可以 ，OK， 好，所以你可以用 sit right 或者 sit well，OK，、okay? 然后来表达这个东西让我觉得不公平不舒服，所以这个东西往往其实是否定句，我们很少把这个讲成肯定句。So something doesn't sit well with me， 那你会说 Oh this sits really well with me， 会这样说吗？真的还比较少听到，所以这个东西让我觉得很爽很舒服，我很 OK。No， 你不会说 it sits well with me， 真的很少听到。我当然不能说不行，但是这个 expression 通常是否定的。所以什么什么东西让我觉得不安、不舒服、不爽、不喜欢 ，doesn't sit well with me， doesn't sit right with me。好，听懂了 ，cool，OK、okay。好，最后再讲两个片语就好了哈。一个是 steep， OK。这里说的是他不喜欢的是。情人节出去吃饭这样子，所、so, 以 Valentine's Day is overrated。这个东西啊，被大家太高估了，没有那么了不起。Overrated, especially going out to a restaurant on said day。特别是你在就是前面所提的这一天，这个 said 就是前面所提的 SAID 哈。所以就是 Valentine's Day 出去吃饭的话，所、so, 以 wait times are long， 等待时间很久 ，and even with a reservation, prices are super steep。所以即便你有这应该把 wait times are long and even with a reservation， 刚才这一整个概念我不应该念的时候把它好像有中断，所以即便你有预约也是很久，等很久。 So wait times are long and even with a reservation and prices are super steep， 所以价钱就很贵，所以 steep 呢这个就是很陡的意思。那然后那个食物又不能比，又比不上家里的食物，所以这个比得上比不上可以直接用 compare， 但它的介系词是 to。你可能 compare 很熟悉的是 ，you can compare something with something， 所以 with 可能是你很熟悉的介系词。但我们这边多讲一个 ，to 也是一个常见的介系词。而且我们有时候强调比得上比不上的时候，我们用的介系词都是 to。So if X can't compare to Y， 而且这里另外一个概念就是，我们有时候会觉得，就是主动被动的转换，同学有时候会蛮卡的，因为我们讲说，被动的能不能举一下？好，总之我要讲的概念就是这个，我比不上你，我其实可以主动的来说，我们不用把它想成是我没有办法拿来被跟你做比较，不需要有那个被动的概念。或者我换一个主词，我的成绩比不上你的成绩，我考了85分，你考了90分，我比不上你。那你可能会想说，那我在比成绩，两个人的成绩做相比的话，那个成绩的相比，而且你的成绩当主持，难道不应该是 my score cannot be compared to yours 吗？好，这听起来用被动是很合我们所熟悉的英文逻辑的。可是我这里要跟同学说的就是不需要，不需要，你可以直接说 my score can't compare to yours 就可以了。这是可以用主动做比较，它不用变成被动的。所以这里我写了一个 x can't compare to y， 就是 x 比不上 y。OK， 比不上，所以这个比得上比不上，用 to 就可以了。好，讲到这里差不多了，你有没有这刚讲的一些有没有共鸣的部分呢？就是这个 romantic 的一些 activities， 有什么是你觉得啊没必要了？我刚刚讲的送花，我真的不相信有女生不喜欢被送花，因为那个花送来之后，你把它倒过来，然后放个几天，它就可以变干燥花，还可以放很久。那甚至你可能就泡茶或者泡澡之类的。It has practical purposes, right? Flowers. 所以花是有，我想 bouquet 一个这个花，一束花，它是有一个实用价值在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没有女生不喜欢花。我怎么一直讲了花，就没有讲到刚前面这几个的比较。好，那算了，无所谓。好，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